一年之间的5月节，就是宣布今年热天正式开始。日头白甲会惊死人，若是晒着皮肤是会咬人的。长远、帽仔、面部、暗镜，拢爱穿好潮。日头炎炎，日光天蓝，云白，毋是晒甲溜皮尔，目睭嘛会着白来种。咁钓有钓到吗？刚来而已，刚来而已啊。哦，加油加油！天气烧甲是吓甲别人秘无路，尽量是秘咧厝吹冷气。阮是规身躯包条条，顾船仔耍水。顾船仔我感觉上好耍的，就是软石岸。即款海的石岸，互海水生甲有自然的空，因为甜水甲退水。石岸会流来一点点无共的湿水，真正是有水。大概来深湖啊，就会深煞来番仔河看即只大象。影若无大，神煞就会软落伊的片骹，片骹拢有一寡业者，带规阵的小者来遮耍房仔，嘛会用飞轮机甲翕相。大象的片骹、骹尾、水甲日头的色水，嘛是真特别。业者看起生理嘛是真竞争，爱舞一寡空头，才有人来交关。毋过天然的水，搁加入去少年的水，这就是人讲的上水的风景是人。有当时啊，听人在唱歌在讲，海水会干，石头会烂。毋过爱情袂改变，等甲下口顾船仔才知影，海水袂干，石头嘛袂烂，一切拢是好笑的。这世间社会上的一寡人的人情义理有够现实，无情无义、过河拆桥的无赖嘛是有。咱家己爱好好啊过日子才是。斟酌甲看，倒手边一尾飞鱼跳出来。讲实在，热天咧深湖啊，无寒天才有的东北啊，透西南佫找袂着，透东南佫互家人山九分仔砸着，变成天然的风平应静的所在。若是毋惊热，毋惊晒的人，这是耍海水练船的好所在。来这顾船仔耍水有3款人：毋捌耍过顾船仔的新手，经由入会参加训练，除了安怎轻轻松松进前退后两边耍位，动车的技术甲动作以外，上重要的是爱避免并船的步数，甲并船以后自救甲救人的动作。所有的训练拢就是为着一个目的，就是安全。有安全，才会使享受甲体会海上大自然的美丽甲奥妙。第2款是准备考教练的会员。所有的练船，毋是干那技术、动作、步数，爱到职业的水准。上重要的是传授对大海变化的了解，甲尊重大自然的观念。第3款是无效的老人，50-60岁啊，
顾也袂远，袂紧，舞规工，连工就规身躯袂爽快，规身躯敢若剩一支喙，只好无代志就来遮泡海水消毒消毒。兼甲遮个少年仔会员猛拉猪屎。无意中发现着南部留甲遮个蚵仔寮，两个游泳的来遮厝看卖，有规罐的蚵仔无？我觉得是空的我这条好空。我这条很重，你拿看。这个都有啊。你们没有带袋子可以装哦。地顶问这个，手唔好刮着，你个手会刮着，唔好目着会刮着。好来，哦，重呢。好，给我就好。来，好，嘿嘿，没办法。若是有一天的浪芳，风平应静，日头拄好，就来顾船啊。在天涯海角的隔界，踮遮听风、望山、看海，随影起落，开阔的海面，拢是阮的。不管是甜水、退水、鸡人山、甲云仔、大香蕉，拢恬恬的徛喺遐，已经千言万语。桥顶东即个海水，东西向前。